提到 8K 你会想到什么？超清的分辨率，剪辑卡顿，还是稍微有点距离？今天咱们来聊一下，你是否真的需要 8K？各位好，欢迎回到麦科技，我是最近痴迷 8K 的张帅博。第一次感觉离 8K 距离很近，是在两年前佳能发布 US R5 时， 8K 肉加全像素双核对焦加八级五轴防抖，这样强悍的性能让很多人跟我一样心潮澎湃。澎湃归澎湃，两年过去了，很多人看到 8K 目前还没有那么普及，难道 8K 只是秀肌肉？我了解了一下，没那么简单。先简单科普一下，我这个视频是 4K 分辨率，8K 呢像素数量是 4K 的四倍，说两倍的朋友，你数学老师估计现在在打喷嚏。常见的 8K 分辨率是佳能 US R5 里的这一项 8K UHD 7680×4320。除此之外，还有一种是 DCI 8K 8192×4320。目前电视显示器播放的 8K 内容主要是以 8K UHD 的形式来呈现。早在2019年，工信部广播电视总局中央电视台就印发了超高清视频产业发展行动计划，国家层面开始积极推进 8K 相关产业发展。最近很多人可能也感受到了 8K 出现的频率越来越高。今年年初，十四五数字经济发展规划提到要发展 8K 高清视频，前段时间的冬奥会也有了 8K 版本的开幕式日常比赛的转播。不得不说，影像技术发展的太快了，2008年的北京奥运会还主要是以高清的形式转播。说了这么多，这些 8K 的应用和咱们普通的创作者有什么关系呢？怎么判断你自己是否真的需要 8K？ 我总结了几个点，你看一下自己是否符合。回头看 1080p 4K 的普及过程，基本是先从以大电视为代表的广电领域，到大制作大预算的影视作品，最后才是咱们普通的创作者。站在创作者的角度看，买一台支持 8K 视频拍摄的相机是最值得探讨投资回报的。 8K 的流程，设备存储空间告急，电脑性能告急，传输速度告急，这些都需要你打怪升级，一关一关的克服。说白了，要看你想不想通过扫清技术障碍的过程，储备技术，提升制作水平。这是乔丹2000年以后打球的画面，而这个是2000年之前乔丹最后一个夺冠赛季打球的画面。为啥过了这几年画质反而倒退了？乔丹最后一个赛季 NBA 用 IMAX 摄影机拍了500多小时的超清素材，当时主管这个项目的是现在的 NBA 总裁亚当肖华。肖总果然有远见。回到咱们自己，你有没有一些时刻是为了以后要记录下来？比如说结婚、孩子的出生、家人的团聚、工作上的里程碑时刻，这些画面都可以用 8K 视频记录下来。虽然你有可能都懒得去剪，但是呢，存下来过20年再回头看，好家伙，得亏当时拍了 8K， 要不然回忆都模糊了。合作方现在选拍摄团队也很头大，选哪个团队好呢？这个团队能拍 8K， 要不选他们吧。可能对于不太了解 8K 的人来说，从现在的显示器上不一定能看出 8K 对比 4K 的优势，但是有 8K 这个标签，你会更有竞争力。先给大家看一下佳能 US R5 拍摄的 8K 视频，注意头发丝的位置，细节非常丰富。像佳能 US R5 这种 8K 传感器，即使你暂时不拍 8K 视频，用来拍 4K 视频，也相当于从 8K 超采样到 4K， 锐度也要比单纯拍 4K 更高。而且 8K 这种高分辨率还可以方便后期裁切画面进行二次构图，画面局部裁切以及软件数码防抖等应用也可以为后期提供更大的空间。我在一个佳能 EOS R5 视频的下方看到网友这么一条评论，很有意思。不管是买不买，买了用不用，用了有没有人看，看了感知是不是明显，这些都不重要，重要的是它有没有 8K 拍摄功能。在大家看到我的 4K 内容之前，我其实一直按照 4K 的流程创作了两年。 4K 条件成熟以后，我需要做的只是把输出的分辨率从 1080p 改到 4K， 只需要做这么多。对于 8K， 我觉得以后也会经历这样的阶段，从拍摄的相机、存储的硬盘、剪辑的电脑、传输的网络、播放的屏幕，一块一块的完善。咱们创作的内容、创作的能力，就像往 8K 这个桶里倒的水，
要提前做好准备，条件补齐，咱们就能往里边倒水了。OK， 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所有内容。你觉得 8K 多久会普及？欢迎在评论区留下你的答案。咱们下期视频见。